近日，日本首相安倍在一个纪念会上宣称，日本不会放弃核武器的研制，也不会加入到禁止核武条约之中。这种嚣张的言论让亚洲地区各国感到不安。作为二战的战败国，日本不仅不能拥有核武器，而且在军队的建设上只能用于防卫，不能发展攻击性武器。但是安倍政府却通过修改宪法来扩大军事力量，提升了日本军队战斗力。日本军事力量的强大让其军国主义的野心开始滋长。据悉，安倍曾与俄罗斯总统普京多次会面，谈论北方四岛时发生分歧，这使安倍对和平解决北方四岛不再抱有幻想，进而使安倍萌生了武力夺取北方四岛的想法。日本近年来一直在发展海军力量，尤其是海军陆战队，将从美国购买的军舰改造成直升机航母，然后配合今年三月刚刚组建的水陆机动团，在海岛攻坚战上非常具有优势。日本的军事发展非常具有针对性，主要目的就是对付北方四岛上的俄罗斯海军。然而俄罗斯的军事力量目前在世界上位居第二位，仅次于美国的军事实力。俄军在北方四岛上部署了大量的岸基导弹发射平台，而且在周边的海域有大型的核潜艇存在。日本想依靠军事力量来解决北方四岛问题是一个非常不理智的选择，而且一旦日本迈出这一步，必将遭到全世界国家的谴责与制裁，尤其是亚洲国家。